在 SSD 硬盘的冲击下 ，HDD 机械硬盘目前处境十分尴尬，性能不够好，容量也被追了上来。而且这2年 SSD 硬盘的价格下降的厉害，很多玩家直接购买 1TB、2TB 甚至4TB 大容量。无论消费者还是企业层面 ，SSD 抢地盘的后果就是机械硬盘销量持续下滑。希捷近日发布了截至6月30日的2023财年 Q4 财报，营收16亿美元，同比下降 39%， 环比下降 14%， 净亏损3700万美元，同比扭亏为盈，亏损较上季度收窄。其业务中 HDD 产品线收入 13.85 亿美元，环比下降 14%， 同比下降 43%。SSD 及其他收入 2.18 亿美元，环比下降 15%， 持平去年同期。近年来硬盘厂商已经停止公布出货数据，但你仍然可以看到这样的情况。希捷第4季度出货的硬盘总容量为 91.21B， 环比下降 23%， 环比下降 41%年。单块硬盘的平均容量为 6.4TB， 同比也下降了 18%， 环比也下降了 22%。然而尽管收入和销量都在下降，但制造商仍然希望提高价格，并将提高8月份的出货价格。具体涨幅没有准确数据，但是决心已然如此。这样的举动对于消费者来说很难理解，但是对于厂商来说，现在还在购买 HDD 硬盘的几乎都是刚需，而市场上可供选择的厂商也只有3个。如果他们都想加价，买家也只能接受。那么你对这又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讨论。